开始了。Hello， 朋友们，真造孽呀！上个月我看了一下信用卡账单，只是主力 AI 编程产品工具的订阅，平均每个月就要200刀起步，这还不包含我作为自媒体博主采购体验测评的一些 AI 产品账号。想想我竟然每个月都要花200刀自费上班，小丑竟然是我自己。所以我简单统计了一下自己每个月使用 AI 编程产品的明细，发现一个很有意思的现象，其实 70% 的问题都是初中级的问题。比如改个小 bug， 写个函数，查个语法，生成个配置文件，甚至还有改个注释文字。好吧，我的 AI 依赖综合症已经深入骨髓了。现在想想，我竟然在 Cloud 按量计费的模式下让大模型帮我改注释文字，心痛啊！那怎么样才能节省一下开支呢？这就要介绍到一个国产、免费、强大的终端 AI 编程产品 iFlow CLI。哪怕我们不需要编程，也完全可以把它当成一个 AI 助手来用，问日常的问题，写文案、写稿子、做 PPT， 写点小脚本，处理一些小任务啥的，也都很香。那本期视频就和大家聊一下 iFlow CLI 的使用，以及我是如何使用 iFlow CLI 来压缩 AI 编程开发成本的。它可以让我们日常 AI 开发的开支节省 50% 以上。OK， 简单介绍一下 iFlow CLI 是新流旗下的产品之一，而新流是阿里旗下的一个品牌，这是它的背景。它是一款终端 AI 助手，可以分析代码、执行编程任务、处理文件操作，这是它的能力一角。iFlow CLI 支持国内所有主流的 AI 模型，枪用3 Coder、DeepSeek V3、Kimi K2、GLM 4.5， 随便切换不花1分钱，而且完全不用担心网络问题，国内直连，响应速度比海外服务要快得多。那在功能上，像 Cloud Code 有的 MCP、Sub-Agent、Sub-Command、Hooks、Workflow 它都支持。当然我也不会硬吹它比 Cloud Code 更牛，那没有意义，因为可能大家都知道 AI 编程领域 Cloud 大模型是目前难以逾越的大山。在处理复杂架构、性能优化、算法设计这些问题上，国产模型确实还有一些差距。那如果你做的是高难度复杂项目， Cloud Code 和 Cursor 绝对值得投资，但现实是什么？价格昂贵，速度很慢不说，大部分开发者，尤其是学生和初中级工程师，甚至是高级工程师，日常工作的 70% 其实都是常规任务，比如 CRUD 的开发、调试、写文档、写测试这些。那所有的 AI 工具都有个特点，一旦你习惯了就很难停下来，每次写代码都想问一下 AI， 就像我改个注释文字都不想手写，结果就是额度消耗飞快。但这些任务真的不需要顶级模型， Cursor Pro、Cloud Code 这些工具目前都是按量收费的，随随便便问几个问题，生成的不是文字而是美金，一不小心还容易割到大动脉，浪费那个钱干嘛是吧？所以首先我们要清楚的一点是， iFlow CLI 和 Cursor、Cloud Code 对我们用户来说不是竞争关系，而是可以互补。你问为什么？那当然是因为 iFlow CLI 免费还是免费，它支持的国产模型也都是国内第一梯队的大模型，这些模型的能力在处理常规开发任务上真的是绰绰有余，而且因为免费，所以大家可以放心大胆的去用，不用担心额度，速度还很快。OK， 那接下来带大家了解一下 iFlow CLI 的功能。那用之前首先要下载安装， macOS 和 Linux 比较简单，如果电脑没有装过 Node.js 的话，打开终端运行脚本命令，一键安装即可。那如果你已经安装了 Node.js 并且版本在20以上，可以直接通过 Node.js 自带的 npm 来安装，而 Windows 电脑的话就稍微复杂一些，没有装 Node.js 的朋友要先访问 Node.js 官网，下载最新的 Node.js 安装程序，下载下来之后双击安装程序，一路 next 就可以了。已经装过 Node.js 的朋友就不需要安装了，安装好之后按 Windows 加 R 快捷键，输入 cmd 回车即可打开终端，然后在终端运行 npm 安装命令，安装 iFlow CLI 即可。OK， 无论是 macOS、Linux 还是 Windows， 安装好 iFlow CLI 之后，我们只需要在终端输入 iFlow-version 回车，当看到输出了版本信息，那就是安装好了。安装好之后，还是打开终端，输入框输入 iFlow 回车即可开始。这里需要注意的一点是，在哪个终端目录下输入 iFlow， 那个目录就是你的工作区。如果刚装上的话，第一次运行会进入配置向导，会问你选择什么方式登录。那这里推荐的是第一种 iFlow 账号登录，它会自动打开浏览器，跳到新流的开放平台。如果没有账号的话，就快速注册一个，用手机号、邮箱都行。登录后会进入到 AI 模型选择，这里我们直接回车，后面想切换的话也可以随时切换。那到这里我们就可以愉快的和它聊天了。OK， 接下来我们来过一下 iFlow CLI 的核心功能。其实它和 Cloud Code 差别不大，玩过 Cloud Code 的同学肯定觉得非常熟悉。不过 iFlow CLI 是全中文的流程界面，对小白也十分友好。执行一个任务之后，如果我们想要取消任务执行的话，直接按 ESC 键即可。那在右侧写着模式切换的快捷键，我们按 Shift 加 Tab 即可快速切换模式。一共有4种工作模式。末日模式是当 iFlow CLI 编辑文件或者是执行命令时，都需要用户手动去确认才会执行。自动接受编辑这种模式就如同它的名字，当 iFlow CLI 编辑代码时不需要用户确认，但是执行命令时依然需要用户的确认。YOLO 模式是默认允许 CLI 执行所有的操作，比如编辑、创建、执行命令等等等等，权限比较高。还有一个是计划模式，
这种模式 iFlow CLI 会给我们生成详细的计划，但不会立即执行。当我们开发一个比较大的项目，或者是实现一个比较复杂的任务时，一般需要先拟定一个计划，然后再让 CLI 按计划执行。这样不仅执行更加清晰有效，而且更容易理解和追踪长周期的任务。当我们直接输入一个网页链接加提示词， iFlow CLI 就会自动读取网页内容。当输入一个需要联网搜索的实时性比较强的提示词时， iFlow CLI 也会自动检索网络内容。那当然，如果配置了第三方的 API 接口，那这个内置功能就不支持了。当我们想要选中工作目录下的文件时，就可以输入符号来唤醒文件列表。我们也可以直接选中图片、文件，添加指令处理。iFlow CLI 内置多模态处理，可以识别图片信息。那我们还可以使用关键词来触发不同的思考能力。当我们输入 think 加上内容指令时，这个时候模型就会进行基础的思考。当然，你也可以在前面输入 think harder、mega think、ultra think 这几个分别对应着中级思考、高级思考、超级思考。什么意思呢？它们的区别其实就是大模型思考的长度不一样。简单理解就是要不要让大模型思考的更久。那在处理不同复杂度的任务之前，加上这些思考的提示词指令会有很大帮助。当然，大部分情况下使用默认即可，复杂任务就多思考一会儿。OK， 当我们使用 iFlow CLI 做任务时，突然想要执行一个命令怎么办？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输入英文感叹号，这可以把对话窗口切换成命令行，也就是 share 模式。它可以用来在上下文中执行一些临时命令，这个其实还蛮有用的。当然，你如果是愿意多开一个窗口去执行命令，那也是 OK 的。那除了在当前上下文聊天窗口执行命令之外，这种方式执行命令的结果以及过程也会作为上下文给到 iFlow CLI。也就是大模型可以知道我们执行了什么命令，执行的过程以及结果。当然还有这样一种场景，我想执行一个带问询的命令，也就是说执行命令之后，可能我们还要输入一些信息，那这种就不太适合在上下文中走 share 模式处理了。那通常我们会再打开一个终端去执行，其实没有这么麻烦，我们可以直接按快捷键 Ctrl+Z 就可以暂停并且挂起 iFlow CLI 的上下文并回到终端中。我们就可以在终端输入命令，执行完命令之后，直接在终端输入 FG 回车，你会发现又恢复到了之前的上下文窗口。那了解了以上的基本操作之后，我们来看一些核心的斜杠菜单的一些功能点。当我们进入一个开发目录之后，如果它是一个老项目，那最先做的操作是输入-init 回车，这样 iFlow CLI 就会把当前目录下的所有文件都会读一遍，分析当前文件夹下的内容，生成一份 iFlow.md 的摘要文件。后续跟 iFlow CLI 的所有对话都会将这个文件的内容作为上下文。简单来讲，就是基于当前目录下的文件，让 AI 学习并且总结一下，以后每次对话都带上这份总结，有助于帮助 AI 更快的理解整个项目。当然，我们也可以手动修改这个文件，这样就可以补充或者是调整一些项目级的内容。OK， 这一点和 Cloud Code Gemini CLI 都是一样的，只不过生成的 MD 文件名字不一样。那假如我们既使用 Cloud Code 也使用 iFlow CLI， 项目下会生成不同的摘要文件，这明显是不利于我们开发的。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在项目根目录下创建一个 .iFlow 的文件夹，然后在其中创建一个 settings.json 的文件，打开这个项目级的设置文件，添加一个配置。这个配置的意思是把上下文文件，也就是摘要文件的文件名改为 agents.md， 然后我们再次 init 一下就会生成 agents.md 文件了。这个文件名其实就是 Cloud Code 默认生成的文件名。那这样我们在一个项目中使用两种工具时，就可以复用这个摘要文件。那当我们想要切换不同的模型，可以输入-model 回车，选中列表中的大模型回车即可快速切换模型。那如果我们的上下文已经聊得很长了，但是又不想丢掉上下文，那么就可以使用-compact 来压缩对话的上下文。执行这个命令之后， iFlow CLI 会压缩一下当前窗口的上下文。简单来讲，就是把当前对话的一些无关紧要的内容干掉，以提升大模型的专注度，降低 token 消耗，也避免了一些幻觉。我们也可以在后面输入指令，告诉大模型应该怎么样去压缩。与之相对应的就是-clear 命令了，它是用来清除当前窗口的上下文，也就是清除聊天记录的意思。那保持一个干净的上下文，有助于让 AI 更加专注地执行新任务。OK， 如果我们是开发者，那必然少不了用一些 IDE。那假如我们在常用的 IDE 里面安装了 iFlow CLI 的插件，那么我们就可以在使用 iFlow CLI 的时候，输入-IDE 命令连接 IDE。这样，当我们在 IDE 中选中一块代码时， iFlow CLI 的窗口就会捕捉到我们选中的这些代码块，添加到当前的上下文里，类似 cursor 的选中代码给到上下文。那这个功能在使用 Cloud Code 时，修改代码对应的 IDE 也会弹出修改前后的对比差异，可以更加直观的看到修改的内容，算是对终端这种反人类的开发交互方式的一种补足吧。但是 iFlow CLI 目前还没有更新这个功能，也希望官方看到的话可以尽快更新一下 IDE 协同的功能。官方还是蛮给力的，因为我之前在 GitHub 提了一个 issue， 官方只用了2天就解决并发版了。OK， 我们继续。如果我们想要安装 MCP Server， 那也很简单，只需要输入-MCP Online 回车，就可以拉出官方的 MCP 市场列表，选中想要安装的 MCP Server 回车就好了。另外，我们也可以直接打开官网，进入 MCP 市场去查看。
市场中带有安全标识的就是官方认为安全的 MCP Server， 点击安装就会有对应的命令，复制下来终端执行一下就安装了，非常简单。然后是-agents， 也就是 sub agent， 这其实就类似于我们拥有一个专业团队，每个成员都有自己的专长领域，系统能够根据不同的任务类型来自动选择最合适的 agent 来处理我们的请求，确保每个任务都可以得到最专业的处理。那当然 sub agent 也需要我们自己去定义，或者是使用别人创建的 sub agent。 给大家演示一下，我们输入-agents 回车，可以看到有4个选项。如果我们想要安装别人的 sub agent， 只需要选中 online 回车就可以列出别人提交的一些 agent， 大家也可以在官网查看都有什么 agent。 那 list 就是列出我们装了什么 sub agent， 这里要重点说一下怎么自己创建一个 sub agent。 我们可以直接选中 install 回车，就可以以引导式的方式创建一个新的 agent， 选择项目代理安装即可，这样只在当前工作区目录生效。当然如果你想创建一个全局的，那就使用用户代理。 OK， 接着我们选择使用 iFlow 生成，点击回车，然后我们就可以写一下你想要这个 sub agent 做什么，或者说处理什么任务。那如果我们是在实际使用中创建的话，就可以先去和 AI 聊聊天，说一下你想要一个什么样的 agent， 让 AI 去帮助你生成这个 agent 的提示词，然后在这一步粘贴即可。那我们这里演示就先复制一下示例回车。 OK， 这个时候 iFlow 就会根据刚刚输入的提示词来帮我们生成这个 sub agent 的格式化提示词，生成完回车即可。然后我们还要选择这个 agent 可以使用的内置工具，上下是切换，按回车可以选中或者是取消选中。那默认工具是全选的，我们直接切换到继续选项回车，选择一个 sub agent 的颜色。那刚刚我们创建的是一个代码审查的 sub agent，那我们选择个橙色吧，回车，然后再回车确认，这个 sub agent 就创建好了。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项目级的 sub agent 提示词，选择项目文件夹下的.iflow 文件，下面有一个 agents 文件，这个文件就是我们刚刚创建的代码审查的 sub agent 提示词。由于我们创建的是项目级的，所以直接可以在我们项目根目录里面看到这个，可以看到这里面写着类型、名字、描述、什么时候应该使用、允许的工具、颜色，还有详细描述。 OK， 我们尝试使用一下，输入一个指令，帮我补足五子棋游戏，然后帮我审查一下代码，回车。那等待生成结果，可以看到当生成完代码之后，它调用了审查 agent 提示词，帮助我们检查安全隐患。其实这个功能还是非常有用的，毕竟可以把任务细化给不同的 agent 去执行，专业的人做专业的事情。但是其实还是想给官方提一点小建议，如果可以支持不相关任务的 sub agent 并发处理，那就比较完美了。比如我们可以创建一个前端的 sub agent， 一个后端的 sub agent， 然后一个规划的 sub agent。 那当输入一个全站的开发任务时，规划 agent 就可以先处理整体的任务以及设计文档，然后前后端2个 sub agent 根据文档同时处理前端和后端，大概就是这个意思。这样处理大的复杂的任务时可以极大的提高效率。那希望官方也可以早日迭代支持。那以上就是比较常用的一些功能点了，当然还有很多，比如自定义命令、自定义钩子，还有自定义工作流等等等等。这些大家之后如果用到的话，可以自行去查看文档使用。全中文的界面使用起来还是蛮简单的，有什么不懂的大家也可以直接输入-QA， 然后加上问题去问。那使用这个命令的话， iFlow CLI 会检索官方文档去回答，所有有关使用的问题都可以用这种方式去问。OK， 核心的功能使用说完了，我们先让它跑一个小案例。那凑着这个时间给朋友们说一下我的一些建议。如果你还在学编程，或者是刚工作1到2年，说实话你现在的问题大多都是基础问题，花每个月几十刀不止去买 Cursor 或者是 Cloud Code， 性价比其实不高。那用 iFlow CLI 学习完全是够用的，而且个人还免费。那如果你是中高级开发者，就像我一样，在这个领域工作，你需要重度使用 AI 编程工具，但是又想要节省开支，不想要每个月花很多钱在 AI 工具上，那就可以使用双层策略，简单的任务去交给 iFlow CLI 也是完全没问题的，既能保持高效，也能节省一些预算。那如果你不是开发者，只是想要使用 AI 问答，或者是更重一点，想要处理一些重复无聊的工作时，也可以使用 iFlow CLI， 把它当成 AI Chat 聊天框去使用。重复工作流，尝试用它去写小脚本，这块我觉得是完全 OK 的。那最后再和大家聊一下所谓的 AI 编程工具的使用技巧。其实最有效的技巧就是熟练了解使用你在用的 AI 工具的功能。AI 编程产品赛道到了目前这个阶段，功能其实很庞大，它不需要我们再去绞尽脑汁的搞一些花里胡哨的东西，像之前写复杂的工作流提示词、做任务规划这些技巧现在都不需要使用，用起来也是累赘。因为之前我们的一些痛点其实已经迭代在产品功能里了，所以我们也要跟着产品的迭代去做出对应的改变。日常用好各种 AI 产品的功能，需求表达清楚，其实足以满足绝大多数人。想做什么你只需要说出来，这是多么有趣的一件事情。唯一需要费脑子思考的就是团队协作工作流方面。那目前的 AI 编程产品也都开始卷可控、可迁移、可复制的团队工作流了，但
但我想这一点其实对大部分人来说是不需要考虑的。我们来看看这个生成好的小案例，这就是视频开头那个像素小游戏。可能很多用过 Chrome 浏览器的朋友们会知道，之前 Chrome 浏览器在断网状态下会有一个恐龙的跑酷游戏，这个案例其实就是在复刻这个小游戏，还不错对吧 ？OK， 说了这么多，赶紧去试试 iFlow CLI 吧。这里是不正经的前端，欢迎朋友们的观看，也期待你们的3连。我们下期再见，感谢大家。